国内高龄人口逐年攀升，人到中年面临父母年老，长期照护成为重要课题。妈妈是因为手术失败，我们照顾她的时候，然后工作上也要两方面跑。那我的工作又比较忙，在照顾妈妈的方面可能会有疏忽的地方。长期照护长辈，压力与日俱增。直到我父亲确诊失智症，他面对的镜子，他不认识镜子里面的自己，这个都是让我感到失智症这么可怕。周真丽面临婆婆与父亲罹患失智症，但她在考验中自我成长，更在照护长辈过程中得到了新的人生体悟。节目中我们就要告诉你该如何在中年时提早为父母的看护做准备。请锁定每周二晚间7点《人到中年》。